我了，感谢送阳光，谢谢我送阳光的送阳光包，他说有点小了，他送给我，他问我嫌不嫌，我说不嫌啊，咋嫌？你看我在家里都穿的烂衣烂穿的，你给我送过那么好个衣服，还有啥嫌的？他送给我是，我心想我说放羊在山上穿嘛，所以我把那个领子撩了一下，感激也可以穿，感激也可以穿，感谢我的送阳光，对，把送阳光包回去给他涨粉切片，感谢你，对，感谢我快乐天使，感谢我的玉涵妈妈，这玉涵妈妈是首播。对，玉涵妈妈是首播，你看还这个点赞赞。对，感谢玉涵妈妈，谢谢玉涵妈妈。对，玉涵妈妈是我的老乡，等她开首播时，我们都去向她学习去，看她开首播是啥样子。你看我那个手，你看我那个首播都播成灵光的了。感谢我的于姐橱窗好物啊！你看于姐是个带货的，我一看都是带货的啊。这橱窗好物是带货的，你现在好多都带货了，现在好多都带货了啊！感谢你啊！你看我宋阳光妹子带货了，她带的是吃的啊。带的是抹脸的，应该是感谢我的面朝阳光是汉中的，感谢面朝阳光，感谢我的阳光送阳光妹妹啊，感谢我的玉涵妈，谢谢玉涵妈，对，非常感谢，现在有好多都带货了，有好多都带货了，感谢你。我们做那个直播，只要你把人能做起来，都可以去带货，人少了不行，我感觉人少了不行。你看我们才开始来，非常感谢我宋阳光。谢谢宋阳哥哥点赞的，感谢我于姐，谢谢于姐橱窗，对，也去看看他那个橱窗里卖的什么东西，对他卖的东西，他肯定是看了的，尝了的，所以他才会卖啊。对，你看，你想有的东西他不会卖，他不敢乱卖啊，不敢乱卖。对，因为现在有好多人家都是自己看好了，觉得那个行，他们都来卖。对，非常感谢，就是吃的东西有的是口味不一样，是真的姐妹，口味不一样。对，有的是你喜欢的，他不喜欢，他喜欢的你不喜欢。感谢现在管他的，感谢我的老农民大姐，谢谢我的老农民大姐，包括老农民大姐，包括这个转发结尾。你看我也是老农民，也是个老农民大姐。感谢我的广场舞，你跳广场舞的是来自苗族的，感谢你啊！广场舞跳广场舞的，你看我们那个地方，你看我们那个集镇上，那个时候都有，你看上面都叫那些人带领你。跳舞还给那个带领那个跳舞的那个人，还好像还发工资啊！我听他们说的，感谢涛涛妈，谢谢涛涛妈是清远市的，把我涛涛妈抱回去给他涨粉清远，好像带领他们那些人跳嘛，还给他们那个带领的人发工资，还挺好的，感谢你。但是我不会，我从来没学过。感谢我的蓝带斧头，感谢我梅小珍，谢谢梅小珍又整点了，梅小珍。哦，又整点了，你看整点很快啊！感谢我的顺其自然，谢谢我的顺其自然是汉中的，感谢我的梅小镇，谢谢我的梅小镇，梅小镇是7.5分开播，把我梅小镇包回去给他涨粉700，感谢顺其自然，感谢我丫丫来姐姐，我丫来姐马上开播了，丫来姐是1点半开播，感谢我的金金妈，我金金妈是我的老朋友吧，是不是金金妈？感谢我的金金妈，把我金金妈包回去给他涨粉700，感谢我金金妈，金金妈是11点10分开播，诶，跟我一个时间。哎呀，金金妈跟我是一个时间啊，金金妈，你不要亮灯牌，对，啥也不用干啊，对，你看一下姐姐都可以了，感谢你，因为你跟我时间是一模一样的，对，我肯定找不到你啊，你亮了灯牌是不是都白浪费了？但是你可以把我这边人抱走，你亮了灯牌对你也有好处，感谢我星星，你可以把我这边人抱走，你要是没亮灯牌，他们不敢抱你，是不是？感谢我的，你看现在的有好多都看到人家亮灯牌才报，感谢我的无情弟弟刷到了，我无情是我的一个堂弟啊，是我一个堂弟，我姑的一个儿子，他以前也跟我们住了那上面大山里的，对，现在他跟着他爸回他老家，他老家是汉中那下面的，啊，感谢你啊！你看那个时候你问我那个地嘛，真的那个时候你看汉中的好多地方都到我们大山里了，你看我姨父也是汉中的。你看我叫的爸，我叫的二爸，他爸爸我叫的二爸，对，非常感谢，他也是住到城里那下面的，你看也到了我们大山里头，对，因为那个时候吃饭比较困难嘛，经常都是饿肚子嘛，吃饭嘛吃不饱饭，所以到大山里去了。感谢我宋果，谢谢宋果，那个时候条件比较差，感谢我宋果，谢谢宋果，宋果是18点40分开播的，我宋果是个卖鞋的啊。卖鞋的，你看我昨天刷到了，对，我一刷到我一看是我点的关注的，我给他点了关注的，我不知道在哪个直播间给他点了关注的，反正我不知道，我一看是点了关注的，我说肯定是我的朋友，就进去看看，我进去一看啊，他是个卖鞋的，对，非常感谢卖鞋的，感谢我的宋阳光，
谢谢宋阳光，把宋阳光跟他送过11个信，你们是姊妹，看你不管他也不会讲，对不起，感谢，我送过也不差事啊，感谢我顺其自然，谢谢我顺其自然，感谢我的杨敏，谢谢杨敏，对，都会把它包回去给他涨粉，谢谢，感谢杨敏，今天流速是非常快，感谢我宋阳光，对，加油加油，上人啦，你看宋阳光打的加油加油，宋阳光非常会做数据，非常会做数据，现在还能指点呢，哪有3天不能指点？那3天是抖老板他们说在更新什么，肯定是在更新什么，所以说不能指点。我说我以为是一直不能指点的，后来。